今天我们跟大家来聊一聊湾区卖家在卖房的时候最容易亏钱的3个小动作。你以为是在谈判，其实你已经在漏钱了。湾区卖房子最贵的其实不是房子，是信息差。最可怕的也不是市场竞争的激烈，而是你以为自己已经懂了，最后却多花钱，甚至完全失去主动权。很多没有人主动提醒你的细节，一个照片拍差了，一次报价接错了，表面上看只是一个很小的决定，背后可能就是几万甚至几十万的差距。我们最近和不少卖家聊天，感觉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点是，很多 seller 还没有正式开始，就已经在几个小地方踩坑。第一个坑就是上来把价格定得比较高，想着我留一点空间给买家来砍价，听起来很聪明，但是在湾区卖房的时候，这个想法其实经常会反杀你，因为房子上市的前1-2周是它曝光最高，买家也最兴奋，而且经纪人也最愿意推的黄金窗口。但是，一旦咱们定价高了，买家就会想，卖家可能只是没有什么诚意，或者只是想谈，他们会觉得这个房子先不值，先跳过。但是等你过了几周，发现没有人出价，再开始降价的时候，问题就来了，市场的关注度已经过去了，买家反而开始怀疑说，这个房子为什么降价？是不是房子有硬伤？是不是没有人要？你本来可能想多赚一点，结果把最关键的第一波流量给浪费掉了。第二个常见的坑是照片。很多屋主觉得现在手机拍照这么清楚，随便拍几张可以 ，staging 也不是很重要。但是问题是，买家他不是坐在电脑边上慢慢研究你的房子，他们是在手机上一套一套的刷，很多时候他们只用1秒钟就决定要不要停下来点进去。所以专业的 staging 跟照片它不是面子工程，而是你的第一道门槛。光线、角度、房间的大小和背景都会根本性的改变一个房子的潜力，也会让看起来普通、没有吸引力的房子变得让人想要来。所以湾区买家的选择非常多，如果你第一眼没有抓住它，它可能下1秒就划走。第3个坑也是很多人忽略但特别贵的坑，就是没有线上的存在感。现在的买家不只是看到房子，也会看人。买家一般看到房源以后，立刻会去网上搜，结果一搜什么都没有，或者只有很旧、很不专业的信息，那么这个信任感就已经掉了一半。现在真正能把房子卖出好价格的，不只是会谈判的人，而是能在线上制造关注、建立信任，而且让买家一眼就觉得这套房子值得认真看看的人。你以为房子只是在 MLS 上竞争，其实它还在 Instagram、微信、小红书、Google 搜索结果里竞争。卖房到最后卖的不是一套房子，而是买家对这套房子的期待感和信任感。我是嘉义地产的少，想避开湾区房产坑，看懂行业的真相，记得点赞关注我。